您刚才说的那个社会主义国家，那是不是人不再剥削人，没有人欺负我们穷人了？没错，就这个意思。那您刚才说的那个大胡子，还有列宁那样的人，咱中国有没有啊？有，咱找他去。大伙儿别着急，现在有一群人正在寻找他的路上。你就是那个大胡子。你就是那大胡子。这起产后了，你知道吗？我们画哪儿合适？对。你们为什么想要画这个？啊，这不庆祝读书会成立吗？同学们，来，麻烦大家过来一下。我想问问同学们，你们是怎么看待这个读书会的？读书会可以让我们交流思想，提升我们的思想高度。读书会还可以让我们更深层次地探讨社会的问题，然后利用大家的智慧提出更好的解决方案。还有吗？我觉得你们二位说的都对啊，但是我觉得我们的读书会不应该仅仅停留在理论层面上，传播真理，开发民智，进而改变整个社会，这个才是我们的最高目的。而且这个需要我们几代人全心全意的付出，可能要延续上百年才能完成的事业。在这个事业面前，我觉得一切形式都没那么重要。因为什么？因为只有通过我们自己不懈的努力，才能够搭建通往胜利的道路。所以我认为，我们的读书会应该是朴素的、平实的。我不知道，我这个想法，大家同意吗？同意，先生。我是真心希望大家能够把心静下来，踏踏实实的走好每一步。不光要把我们的读书会常态化，还要把我们的读书会推广至大众化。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个信心？有。把这个收起来吧。
好，大家去忙吧。啊，同学，我们继续。把刚才登记那几本入库吧。好。同学们，今天我们读书会讨论的主题呢是每月时事评论，分2段进行。第一段，我们请陈延年同学来为我们讲解这段时间以来的国际国内形势。第2段呢是自由发言讨论。下面我们掌声有请陈延年同学。同学们，最近1个月的国内外形势可以用8个字概括：危机四伏，扑朔迷离。首先是国内部分，第一，段祺瑞的皖系和冯国璋的直系闹得是不可开交。段祺瑞占得上风后，再度出山，正在组织武力讨伐南方政府。第二，南方政府内乱不已，孙中山大权旁落。第三，张作霖的奉军劫取了陆军部向日本订购的10万支步枪，实力大增。国际上，第一，列宁领导的俄国为退出世界大战获得宝贵的喘息时间，被迫与德国签署了布列斯特合约。第二，欧洲战场混沌不清，德军开始在……对不起啊，打断一下，同学们，蔡先生来看大家了。先生好。同学们好，请同学们坐下。你不错哎，你把这1个月内国内国际的形势了解得很全面，讲述的也很清楚，不简单。先生您过奖了，这都是北大图书馆的信息来源比较变通，我就是把它们给梳理了一下。其实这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环节，有效的梳理就像抽丝剥茧一样的，让我们能得到更准确的信息。同学们听得很认真，也很热情，很和谐呀。蔡先生，您知道大家为什么笑吗？您是光看见大家和谐的一面，没看见他们争得面红耳赤的那一面。争什么？因为大家的信仰都不同，有人信仰共产主义，有人信仰无政府主义，还有人信仰实用主义。本来都挺好，但是聊着聊着就吵起来了。其实争啊，它未必是一件坏事。我们从人类历史的长河中看，人类在发展过程中，求生存、求发展所得出的观念也好，道路也好，无不都是靠争得来的嘛，是吗？我们来看你们，就是对你们读书会的支持。有什么困难可以来找我。哎，你请。好的，先生。怎么了？成了？是不是成了？
这么说，我现在手上拿着的就是中国第一部现代白话文小说的手稿，而我将成为第一个读者。你说早知道你能大功告成，我就应该带个相机来记录下这历史性的一刻呀！我这，狂人日记，某君，昆仲，经营记。于才，这怎么没署名啊？于才，这孩子的爹是谁啊？周守仁，从今往后就叫鲁迅。鲁迅，鲁迅。1918年4月，鲁迅完成了白话日记体小说《狂人日记》，这也是中国第一部现代白话文小说。它是新文化运动投向封建礼教的一颗重磅炸弹，极大地拓展了文学革命的影响，在中国现代文学史和中国现代文化史上具有跨时代的意义。成了，成了！吃人的是我哥哥，我是吃人的人的兄弟，我自己被人吃了。可仍然是吃人的人的兄弟。哎，祝武兄，长你快！我有一段，我给你说，我特别喜欢这一段，听一下啊。妹子是被大哥吃了，母亲知道没有？我可不得而知。我未必无意之中不吃了我妹子的几片肉，现在也轮到我自己。有了4000年吃人履历的我。当初虽然不知道，现在明白，难见真的人。
我已经按之前咱们讨论过的改好了。来，小心点，小心点啊！你看看还有哪些疏漏的地方，我再改，再加上。哎，放那边，放那边。挺详细的。来看看这个。好的。来了，快点，快点。不虚伪，不懒惰。大家都请落座吧，都请落座。哎，挺好。任之，啊，开会了，人到齐了吗？到齐了，到齐了，到齐了。任之，哎，那我们现在开始开会。旭东先说吧。好。各位会员，去年冬天，毛泽东等同学发出倡议，集合同志组织学会，创造新环境，为共同的活动得到了大家的响应。经过几个月的联系，现在终于水到渠成了。成立学会，目的是为了改造大家的品行，提高大家的学识。曾子曰：“大学之道，在明明德，在亲民，在止于至善。苟日新，日日新，又日新。”我想，做一代新民，是我们大家共同的追求。所以，我们的组织就叫新民学会。新民学会，这名字好啊！这个名字好。现在我宣布，新民学会正式成立。现在请毛泽东宣读新民学会会章。各位会员，我们的新民学会是从新文化运动中产生的，它的特点，也就是它的灵魂，只有一个，那就是新。所以要用新思想、新文化、新伦理来武装我们会员的头脑，改良我们会员的品行，进步我们会员的学问。这也是我们新民学会的初衷和使命。所以，我认为新民学会的宗旨就是革新学术，砥砺品行，改良人心和风俗。因此啊，学会规定，每一个会员都必须要做到：第一，不虚伪；第二，不懒惰；第三，不浪费；第四，不赌博；第五，不狭计。我说，你说的这个是不是有点太严格、太苛刻了呀？我觉得任之说的对啊，哪里严格就应该这样严，就应该这样。大家请安静一下。现在根据会章进行表决，同意的请举手。通过。各位会员，根据会章，新民学会设立总干事1名，干事2名。筹备组呢也都征求了大家的意见。鉴于肖子生会员已经完成了学业，并且毕业，有相对充足的时间可以从事学会的工作，推荐为总干事。推荐毛泽东、陈书农为干事。同意的请举手。全票通过。感谢大家的信任。不过，我最近正在联络去法国学习。润之啊，学会的事情，还请你多操心啊。责无旁贷。我希望可以为大家多做点事情。我认为，组织会员留法勤工俭学是非常有必要的，也是现在学会最主要的工作之一。润之，这件事情你要费心呐。虽然我对去国外读书不太感兴趣，但我仍然希望自己为大家多做点事情。另外，我听杨承济先生说过，蔡元培等人在北京啊，开办了不少赴法勤工俭学的预备学校。我想写信给杨先生，让他帮忙联系一下。太好了，润之，留法勤工俭学是件好事，你要多费心呢。哎。伢子们，要是可以的话，我老太太也去法国勤工俭学，见见世面嘛，多学些新东西。好啊，欢迎，好，欢迎我们去，我立刻报名。1918年4月，毛泽东、蔡和森、何叔衡等在长沙成立新民学会。这是新文化运动在长沙最先成立的以青年学生为主体的革命团体。青年毛泽东由此走上了寻求救国真理的
革命道路。吃人，吃人，吃人，这三个吃人写得好。各位，太有力量了。钟府兄，你今天呢就站在这个椅子上给大伙说，我们大伙呢也领略一下钟府兄演讲的风采。好，还是先生理解我的心情啊。在各位同仁的努力下，我们《新青年》杂志已经成为了中国最有影响力的刊物。好，特别是这一期鲁迅的白话文小说《狂人日记》的发表，引起各界的关注，可以称之为是新文化运动的里程碑。钟府兄，我说什么来着？新青年要想火，就得来北京。你下来，让我在上面再说一段。好，我告。价还要下调，这就是我们本质实行的让利读者的原则。好，我们就按照这个原则办。好，来说正题吧。我们今天这编委会非常重要，有2件事情需要讨论通过啊。第一，从这一期开始，所有文章一律采用白话文，这项首创将作为出版界新文化的标杆，逐步向社会推广。第二，从下一期开始，《新青年》杂志实行编委会负责制，由编委轮流负责每一期的编辑事务。编委会负责人是陈独秀，在座的和今天没有到场的世之，都是编委会的正式成员。由此，我们的《新青年》将进入一个新的阶段。我是不是可以作为编外的编委呢？啊，我不同意。为什么？我刚才说了，在座的都是正式的成员，您怎么成编外了？大家什么意见？掌声这么热烈，只能通过啊。下面呢，我们就请这位自以为是编外的编委给大家说几句啊。我呢，就近段时间吧，有这么一个想法，也算是一个认识吧，在我脑子里啊，反复的酝酿着。我今天向各位教授还有先生说出来，大家讨论一下。中府到北大的时间大概有1年，有1年了，有1年多了，1年半。你看啊，1年半之前，中府到北大的时候，我就请他把《新青年》带到北大来。这才过去这么短时间，可是《新青年》这本代表着新文化运动标杆的杂志，在北京甚至在全国独树一帜。蔡先生，我认为现在啊，我们大家应该乘势而上，在北大先掀起一个新文化的高潮，然后呢，利用《新青年》作为一个标杆，鼓动北大的师生多办几家好杂志。关键是要多出各种生意。好，多出声音。那个，他老打搅我，有反对的，有支持的，甚至有谩骂的，让新文化在谩骂和斗争中茁壮成长起来。好，说得好啊！我可是听说啊，这个黄侃最近常和这个辜鸿铭、刘师培一块儿去这个林书记会见，干什么呢？研究怎么驳倒我们《新青年》。我说呀，德谦兄，这也没什么，这不恰恰证明新文化它的力量所在，它在每个人心里面引起的震撼，可见一斑。就放我这儿吧。给大家说点事儿啊，就是前天吧，我
收到林老先生的一封信，他在信中对于我们北大倡导和掀起的这股新文化运动表示了强烈的不满。老先生在信中的用词也非常犀利。我告诉他说：“我说林老先生，你可以到北大来看看，有必要的话，你可以在北大也办个讲座嘛。”我的意思是，让那些对新文化运动持反对意见的国学大师们在北大也有个说话的讲台。我们搞新文化的人呢，应该有这个雅量嘛。大家看怎么样？没问题，没问题。我们不怕被骂，我们也不怕吵架。不对，不是吵架，我们不怕挑战，我们就是在挑战中成长起来的。对。要是这样的话，我就想说，我们是否再选一个主题？你看啊，鲁迅刚发表的《匡人日记》，现在已经在社会上引起了以白话文为题的这么一个讨论。哎，蔡先生，干脆就在北大以白话文为主题来举行一系列的讲座，把白话文运动推动和普及起来。对，我同意。于才，你先说说，你有什么想法？我就谈白话文小说。好，我要讲中国今后文字去留的问题。这个选题好。好啊，你有什么选题？没定呢，容我再斟酌一下。尽快定，记下来，记下来。好，我尽快定，我尽快定。我谈我的文学观。我认为啊，我们要重视文学的社会作用，强调文学要为社会的进步而服务。白话文系列讲座，陈独秀《文学革命论》。第3讲钱玄同中国今后的文字问题。第4讲胡适白话文与白话诗。第5讲鲁迅论白话文小说。第6讲李大钊我之文学观。第7讲蔡元培国文之将来。这个特别好，你看仲甫先生跟守常先生都开讲了，我可一定得去。尤其是陈先生的《文学革命论》。对。各位都是北京大学的饱学之士，光临寒舍，蓬荜生辉啊！秦南兄，您客气了。请问秦南兄，您翻译出版的作品有多少种啊？大概有180余，其中世界名著有40余。大家呀！不是我恭维您啊，要说翻译家，您可谓是中华空前绝后第一人呐！汤生先生牛讲了，与汤生先生相比，我不过是泰山上的一抔土。齐年公，您真是太自谦了。秦南兄，说起来，我们2个是同行啊。您呢是把西洋的经典翻译成国文，我呢是把中华的经典翻译成洋文，异曲同工啊。这胡适、陈独秀鼓吹什么新文化，他们懂什么叫新文化呀？要我说啊，只有林琴南和我辜鸿铭合在一起，才是真正的新文化，名门正道。是，这位张昌礼是我的学生，热衷于保存国粹。他现在是国民议会的议员，正准备向国会提交振兴国教的议案。久仰。这位后生张丰载是张议员的堂侄，也是我在武城中学堂教书时的学生。他现在是北京大学国学门的学生，还兼任《神州日报》的记者。今天请各位来，是想商量一件事情。安徽的陈独秀鼓吹砸烂孔家店，搞什么白话文、白话诗和所谓的新文化运动，已经不是1天2天了。今天以来，这些人以北大为据点，严重的损害了国学传统。我知道各位都是国学大师，对此想必早已深恶痛绝。老朽不才，
早年曾追随恩师吴汝伦创办京师大学堂，实不忍见北大和国粹的沉沦。前几日我曾致信蔡元培，提出质问，蔡氏复信于我说，欢迎我等到北大讲习或办杂志，开展学术争议。今天请来群贤，就是想征求一下大家的高论，是否与他们一争高低？敢问秦南兄，您这样做的目的为何呀？不瞒诸位，老朽一生做学问为崇尚程朱理学同城一派，做子民只效忠大清皇帝。我曾10夜光绪帝的陵墓，为的就是光复我大清正统，匡扶我孔教三纲。如果为了是恢复大清正统，匡扶孔教三纲，我辜鸿铭义不容辞。但是如果为了是掀翻蔡元培先生，我不敢苟同，而且坚决反对。我与汤公一致，我赞同复古和恢复帝制，但我绝不反对蔡元培和陈独秀。我之观点略有不同，我赞同复古，但是我反对复辟帝制，我更反对陈独秀和那个胡适。不管怎么说，复古总是我们的共同点。那咱们就求大同存小异，如何？同意。那好，那我们就商量一下，办个什么杂志和讲座来和他们对抗。好。还有，张议员的复古提案，具体提哪些内容，也请大家给出个主意。恩师啊，小侄张峰仔掌握了一些北大的新动态，可否让他给大师们做些介绍？好啊，知己知彼，方能百战不殆嘛。各位先生，北大已经贴出了告示，从下周起将举行以白话文为主题的新文化系列讲座。这是讲座的题目和主讲人名单。哦，好，来我看看。好啊，蔡元培都粉墨登场了。哎，这个鲁迅就是那个写《狂人日记》的周树人吧？正是。这篇小说的影响可是恶劣的没边儿啊！荡子人寒，禽兽性，吾曹岂可以同群？我倒是建议，秦南公应该去北大看看，听听他们的讲座，知晓他们到底在贩卖些什么，而后方才好对症下药。好，那就烦请你通知蔡元培，我要去北大听讲座。在这个文学革新的时代，凡属贵族文学、古典文学、山林文学，均在排斥之列。为什么呢？盖因此3种文学与我们现在的阿谀夸张、虚伪迂阔之国民性是互为因果的。所以，今天我们要革新政治，就不得不首先革新盘踞于运用此政治者精神的文学。各位，近代欧洲文明从何而来？源于文艺复兴。将来我文化兴盛从何而来？我斗胆预言，必源于今日之文学革命。狂妄之极！各位先生，各位同学，我非常赞同仲甫先生的发言。
下面我想说几句心里话。我的观点很明确，中国想要发展，必须废除汉字。狂妄！各位，稍安勿躁，听我给大家讲讲道理。世界上各文明、各民族的文字，大多经历过一个从表形文字到表意文字，再到表音文字的进化过程。表音文字如罗马字，代表的是一个文字进化的高级阶段。汉字不是表音文字，而是表形和表意的文字，因此必须废除。你这是胡说八道！钱先生，废了汉字，那我们用什么呀？是啊。说得好，文字者不过语言事物的记号而已。我们应该采用一种文法简开、发音整齐、语根精良的文字 ，Esperanto。这就是世界语。钱教授，我觉得你的观点实在是荒谬。若要按照钱教授的说法，我的理解就应该是让我们全中国的人从头去学外国的文字。这又有何不可呢？我觉得他不是在搞新文化，他是在毁灭文化，更是要灭我族类。贤兄，不下点猛药，中国还怎么前进？放逐！你必须坚持我自己的观点，我就是这么想的。你们在座的哪一个不是中国人？我也是中国人，我爱我的国家。我认为推行新文化就要从废除汉字开始。钱玄同，我泱泱中华上下5000年的历史，老祖宗留下的文字，岂可废除？你这是数典忘祖，乱国坏俗。对，陈政府。钱玄同是你新青年的同仁编辑，废除汉字便是你新文化所要的结果吗？你必须给个说法。我非常能理解钱教授要废除汉字言论背后对中国文化的担忧之心，但是对于废除汉字这一举措，我并不赞同，所以我保留意见。其心可诛。反击，反击！绝不能让他们这样胡作非为。我看，我打头阵，给胡适那个黄口小儿一个下马威。都说石质先生有女人缘，你看来了这么多人，今日一见，果然名不虚传。你们知道吗？他媳妇儿是个小脚农妇，听不懂文言文。啊？不会吧？我可听说过他媳妇儿是读过书的大家闺秀呢。嗯，我也是这么听说的，是不是啊？女士们、先生们，春天好！今天我讲座的题目是白话文与白话诗。有很多朋友问我，为什么你胡适非要提倡白话文，而弃用传统的文言文？我的回答是：第一，当日的文言文乃是一种半死的文字，
老百姓看不懂，更听不懂。第二，今天我们倡导的白话文，乃是一种活的文字，并不鄙俗。第三，白话不但不鄙俗，它还非常优美实用，因为白话文它是一种最能达意的语言。我们知道，达意是言语文字的主要功能，不能达意的语言是不美的。For example， 鲁迅先生的白话文小说里面有这样一段文字：赵老头回过身来，趴在街上，扑通扑通磕了3个响头。这段白描生动、优美、形象，文言文难以企及。我这样说，不知道在座的各位赞同吗？赞同。胡教授这观点，恕黄某不敢苟同。我记得胡适教授适才言道，白话文对比文言文可删繁就简，更加便捷有效，此非是事实。